咳嗽的症状在新冠肺炎当中相当的常见，很多的病患为了要把痰咳出来，就会一直咳，咳到肋骨下缘痛，甚至脊椎盘移位。有医师就传授了久咳不痛的秘诀，只要按压住疼痛的部位，并且依照抱肚、弯腰、咳的口号，不但不会痛，还能有助病情好转。 新冠肺炎从出现到现在，病毒株不断变异，但其中咳嗽症状却相当常见，常有人咳到肋骨下缘痛，甚至脊椎盘移位。不过你知道吗？其实咳嗽也是有技巧。根据医师亲自教授，只要咳嗽时抱肚弯腰咳，并且疼痛位置不出力，避免肌肉拉扯，就能有效病情好转。 大力咳久了以后，可能会有些部位是拉伤的。如果你是压住那个疼痛的部位的话，就比较不会震动。以右侧疼痛来说，只要将右手按压住疼痛的部位，接着将左手手肘靠在右手手背，再往右侧咳嗽，就能让痰液更顺利咳出。倘若来不及，迅速按压住疼痛部位，也有差不多的功效。常听到的这个新冠肺炎的咳嗽，是属于比较这种干咳，喉咙痒痒的。有些人会觉得胸部有点闷。此外，咳嗽原因上百种。 基本上可以分成干咳、湿咳、异音咳嗽及异物感，出现原因也大不相同。干咳是干燥发炎，湿咳则喉咙内有痰。倘若咳到出现异音，就可能跟过敏气喘有关。若喉咙卡卡的，大多是上呼吸道症状，甚至是胃食道逆流。病毒感染、细菌感染、新冠肺炎，偶尔。 这些人会说：“哎，我咳有痰，黄色的可能就是他同时可能有些细菌感染。”医师也提醒，凡是持续性咳嗽，越咳越严重，甚至会喘，或是痰中带有血丝，声音出现沙哑，都可能是其他疾病征兆，务必要尽速就医。毕竟咳嗽并非指标，究竟身体有没有问题，还是要专业说的算。记者张志明高雄报道。